很少有这个迷你洗衣机哦，里面还可以跟你甩干的。Hello， 各位大哥大姐，大家好，我是 Kenny 小王。小王今天要介绍你们用这个迷你洗衣机啊。OK， 这个是给你充电的，充电啊，它是用 Type-C， 所以当你用的时候，记得把这个关起来，因为我们的内衣内裤啊，我们不要跟我们全部的衣服放在一起洗嘛，我们内衣内裤我们自己洗。连现在哪里还有人用手洗？就是说这个迷你洗衣机啊，你放在那边，你把你的内衣内裤丢进去，然后给它洗。OK， 洗的时候5分钟。OK， 然后你就去冲凉，你一边冲凉